嗨，大家好，我们今天给大家加一个内容就是咳嗽变性哮喘，因为问的人比较多啊。那么什么叫咳嗽变性哮喘呢？咳嗽要大于4周，咳嗽为唯一临床表现或者主要临床表现就是说它有可能伴随有打喷嚏、流清鼻涕那么这种的往往是合并有过敏性鼻炎。那么干咳为唯一临床表现，常常在清晨、夜间遇冷以及活动以后加重，并没有传统意义的支气管哮喘的，比如说喘息、气促、胸闷这些临床表现那么第二点呢，就是用支气管舒张剂我们治疗性的诊断有效就是你给它吸了撒把就是我们的山田醇特布他林液以后呢，咳嗽明显的减轻或者症状消失。那么第三点呢，就是非功能支气管通气实验呢是阴性的，支气管激发实验呢是阳性的那么最后一点呢，就是要除外其他原因引起的咳嗽你不能说你拍个胸片它是慢性肺炎不能说你查一个支原体它是支原体感染这些都不是您学会了吗？父母多学习，孩子少受罪，关注我，我是刘健叔叔。